头条新闻先来关心台风巴威的动态。气象署表示，下午5点，巴威中心在台北的北东方大约260公里，强度不变，但是暴风范围略微缩小，持续快速朝西北方移动。预计今天深夜到明天凌晨，本岛脱离暴风圈的范围。而目前新竹县跟苗栗县的累积雨量都超过600毫米。而在阳明山，最大阵风12级，不少树木跟机车都被强风吹倒，民众还冒着风雨出门买食物。强阵风袭来，伴随不小雨势，不止店家告示牌被风刮得乱飞，甚至还有机车被吹倒。台风巴威来袭，阳明山文化大学附近商店街店家大多没有营业，还是有民众跑到超商补货。昨天晚上半夜比较强，现在还好。阳明山冷水坑游客服务站也冷冷清清。台风巴威速度加快，逐渐通过北部海面。11号下午，各地出现9到10级强阵风，北海岸12级强阵风，恒春半岛也需留意。其中，特别是在兰屿以及恒春半岛有观测到14级的强阵风。我们预期在今天的晚上这段时间，基隆北海岸以及马祖地区依然要留意有12级左右的强阵风。雨势方面，嘉义以北降雨显著，尤其是集中在北部地区跟中南部山区。截至下午5点10分，新竹县今天累积雨量达到668.5毫米，苗栗县同样来到642毫米，更接近台风中心的台北市，风雨也不小。这一次台北市石牌商圈可以看到风强雨大，记者必须要用手压住安全帽，安全帽才不会飞走。可以看到商圈附近的店家几乎都没有开，不过呢，也有店家正在观察风雨，考虑晚上可能会开店。我吓死了，看我这个。就真的有吓到，还没有决定。我们在决定到底要不要开，因为可能开了可能没什么客人。北市士林承德桥附近有路树不敌强风倒塌，直接横躺在道路上，一度影响交通。公园处立刻派人协助排除。虽然户外风强雨大，但台北车站里面却是人潮满满。宝可梦的10周年啊，今天是那个最热门的超梦团体站呢，这边算是室内比较安全啊，比较熟的联络几个，这样一起出来抓。宝可梦有相关纪念活动，吸引玩家不畏风雨聚集到台北车站。而有别于北部、中南部强风豪雨，被封测的台东受到台风外围环流跟沉降效应影响，出现焚风现象。气象署预估入夜后风向转偏西风，新竹以南山区要留意豪大雨。台风巴威12号凌晨可能将登陆中国浙江，同时台湾本岛可望脱离台风暴风圈。12号清晨到上午就有机会解除陆警跟海警。公视新闻综合报道。